如果有人问哪一种动物睡觉的时候姿势最妖娆，毫无疑问，猫咪一定是榜上有名的动物，并且排名一定很靠前。毕竟柔软如水的称呼可不是白来的。正因为猫咪身体足够好的柔韧度，才能让猫咪在睡觉的时候施展出许多奇奇怪怪的睡姿。而有些睡姿，铲屎官看着都会感到不可思议。在猫咪睡觉的时候，它们不仅睡姿奇葩，就连呼吸和打呼噜的频率都让人有些上头。那么，猫咪睡觉的时候打呼噜意味着什么呢？猫咪睡觉打呼噜的原因有哪些？第一，猫咪过度肥胖。就我目前的发现来看，我身边的朋友、亲戚，凡是体型比较胖的人，睡觉的时候都有打呼噜的习惯。后来我找了一些资料查看，发现一个人超重的时候，在睡觉时都容易打呼噜。排除身体疲惫的状态下，过度肥胖的人就是这个现象。而对于一只肥胖的猫咪来说，它们同样容易打呼噜，尤其是对于脸型奇特的猫咪而言，更是天生睡觉打呼噜。比如加菲猫，加菲猫的体型属于容易长胖的，而且加菲猫的脸型也就导致了它们的鼻子和呼吸道之间不那么顺畅，睡觉的时候就容易打呼。第二，与周围环境有关。如果当你去一个陌生的环境，第一次住在陌生的地方，你能够安心睡一觉吗？我想对于许多认床的人来说，是无法顺利入睡的。对于猫咪来说，也是一样的道理。每次你搬家的时候，猫咪是睡不好的，它们会找地方藏起来，并且时刻关注着周围的一切。猫咪情绪紧张、十分害怕的时候，同样也睡不好。反过来讲，如果猫咪对周围的环境充满安全感，十分喜欢周围的氛围，那么猫咪睡觉也会肆无忌惮，不仅姿势奇葩，连呼噜声都会变得响亮起来。第三，被主人抚摸。一般来说，铲屎官在抚摸猫咪的时候，只要猫咪信任你、喜欢你，并且确定你对它没有恶意，这时猫咪的呼噜声从开始的不规律，就开始进入有力且规律的呼噜声中。这是因为猫咪的情绪在这个时候得到了最大程度的放松。正如亲近的人带给我们的安全感一样，只有在这个人身边，我们才能彻底的放松下来。对于你家的猫猫，你有什么想说的呢？欢迎留言讨论。当然，猫咪打呼噜还不排除另一个原因，猫咪受伤了。猫咪的呼噜声通过声带的震动，能够有效地帮助猫咪缓解身体上的疼痛。尤其是受到外伤的猫咪，不断打呼噜更能够帮助猫咪缓解疼痛和焦虑感。所以，如果铲屎官发现你家的猫咪最近有了明显的变化，比如之前猫咪几乎不打呼噜，可最近一段时间总是打呼噜，而且猫咪的精神状态也不怎么好，这时你就要注意，是不是猫咪的身体出现了某些问题呢？动物学家认为，随着猫咪的年龄增长，它们的呼噜声所代表的含义也多了起来，包括情绪的变化、身体的状态、对周围环境的感知度。今日话题：你家猫咪睡觉的时候容易打呼噜吗？